哈哈哈！哟呼，开始上班！兄弟们，长沙太热了，我入手了一款降暑黑科技，带上出门看看效果。风口多，风又大，有点东西啊。这里面是加强加宽延伸到背部的制冷片，就这么一戴，瞬间感觉在16度的空调房。哈哈哈哈！我去，你们看都没出汗，戴上后这大太阳真的一点都不觉得热。研究了一晚上，这东西手机阿婆婆就能控制，简单好操作，兄弟们。最主要是一天超长续航，我跑外卖一天都直接拿捏，还能多跑2单。我怕你们不信，这单外卖我用腿爬上去，18楼，开杠！我玩的就是真实。10楼，啊！到了啊！出了一点点汗，但是要比不带这个凉快的多啊！34、28度，买东西还得是国货。我腿抽筋了。你好，外卖。你好。这一波是干脆面，整整1袋子，少吃点干脆面哦，要不然会窜稀。哎，外面那么大的太阳，幸好带了挂波空调，要不然热死去。我发现这个小区里面果树好多啊，又是橘子，又是那个什么的。你看这还有杨梅，这里会红的耶，不知道能不能吃啊？浅尝一下。很解渴，好吃多吃，推荐大家来吃。耶！完了，要扣电话。来了，算了，不抛了，这是干脆面，容易碎。你好，外卖。那，不用谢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你的外卖到楼下了，可以。放门口。哦，放门口是吧？对，放门上，谢谢。好的，那你可以对我说一句辛苦了吗？辛苦了，谢谢。好，我来了。完了，我脚都软了。外卖放门口啦！这辈子不想再爬楼梯还有80单忘记你了。哆啦 A 梦移动来喽！开着。你好，外卖。那个药，没错吧？哦。你们还记得吗？好怀念啊，这个地方。巴拉巴巴巴巴，嘟嘟嘟嘟嘟。这个瑞舞挂脖空调用起来很不错，挺凉快的，很适合夏天在户外工作的人。下班喽，来打个招呼。